其实啊，在这个卡拉苏口岸旁边就有一个涉外宾馆，所以外国人也可以来住。我会推荐大家，如果要跨过这个边境的话，就是提前一天来这里，60人民币一个人，其实价位上不算太贵，也不算太便宜，但是至少你隔天呢就能很悠闲的从这边走到卡拉苏口岸。不然你如果在塔县的话呢，你还要再找车子过来，那大巴10点开，那到这边可能11点多，然后你也没地方去，就要在这边等。因为关口是12点整才会开门，然后这边也有 WiFi，有热水，所以都 OK。只是晚上当然非常冷，因为现在呢我们已经在3500多公尺的这个高山了。不过我们做错一件事，是我们没有先囤好货。如果你要跨过这个边境，因为这边是高原，所以你一定要先把货都积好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像水啊什么粮食都比较短缺，这是我们刚才本来想买泡面，其实这边有卖泡面的，可是他人跑走了，所以半个人都没有。卡拉苏口岸就在那儿。我们12点半到这边，他们说还要10分钟才会开。大门口了。对，他们说还要10分钟，因为这边的时间不是很固定，有时候要等有车的时候才会不开。是，基本上状况是这样子，因为这边的上班人员他是从塔县过来的，所以塔县过来这边，他们车子也不确定几点发车，所以他们上班时间虽然表定说是12点，但其实很不固定。像今天可能就要到12点40，然后他们中午休息2点还2点半，所以你那个能够通关的时间真的很短，所以尽早准备，然后也不要太早来，不然你就。干晾在这里，这里什么都没有，就在建这里。议就是12点半左右过来，不要对，太晚，再晚可能就每天状况不一定。对对，我们已经穿过中国，后面那就是中国。要穿越这个边境啊，比我想象中的困难非常非常多。现在情况有点艰难，因为我们从新疆过境到塔吉克之后呢，这边并没有任何的计程车。只有就是从新疆过境到塔吉克的车，他们会要进到市区，所以通常如果你是游客的话，就会搭他们的便车一直进到市区。但是因为我们刚才问了好几台的大卡车，他们都只愿意载一个人，那我们想说再继续等下去也不是办法，所以就我先上了车，然后 Scott 会上后面的一台车，我们会到 Merhab 这个城市这个小镇汇合。但是现在非常艰难的一个点是，我的手机并没有离线地图，然后我也没有网络，我们都没有网络，我们没有办法联系到彼此，所以我们就是有点紧张，因为我第一次是在这一趟旅程中第一次跟他是直接就是分开，然后也不知道之后我们要怎么会面。那我们就是先到了Top 这个小镇再看看。那还有一个很艰难的点是，塔吉克这边的人几乎完全不说英文，是完全任何一点点单词都不会，所以我完全没有办法跟我的司机沟通，我只能跟他说好，其他所有的话我都不知道怎么跟他讲。这是我的卡车司机。在那我在网络上读到是他们会安排这个大卡车载你过去，可是其实我后来发现大卡车真的没有那么好搭，虽然数量很多，可是尤其是我们两个人，他们这个车子啊，你可以看到他们就是一个司机的座位跟旁边一个副驾驶座，后面就是一张床，这是司机要睡的床，所以他也不一定愿意把这个床让给你坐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在这边其实真的蛮麻烦的，真的蛮麻烦的。后来我跟康文哲决定，我们分2台车，然后康文哲就先去了，我又等了大概半个小时才等到第二台车，所以大家就可以知道说有多难等了。希望我们可以平安的在 Maghreb 这个地方会面。结果我们竟然感人的重逢。
我觉得我看看他在一个路边，我刚才在睡觉，嗯，然后就在一个路边，这个人是谁啊？是想搭便车是吗？而且怎么看起来这么惨啊？就是看起来就是一个很孤苦无依的小孩，然后就在那边。刚才我先上车，但是 Scott 的护照、签证都在我这里。我上车之后有想到，但反正后来我们就到了一个检查站，我就留在那边等他，等他来，然后我们一起，我的车主就走了，我们就搭上他的车。但是因为我们的车主好像要去检查什么东西，然后让我们把所有的行李都拿下来，我不知道是不是要把我们丢包的意思，因为我真的听不懂他们说的话。这边英文非常非常的不通，所以我们先等啊，等他进去看他弄多久。这边死不了人，因为这边车载很多，几乎每台车都会在这里。嗯，就这样咯，旁边啥都没有。好艰辛的旅程开头哦，塔吉克。你觉得吗？就是惨啊，但是没办法、啊。你现在怀念巴基斯坦吗？巴基斯坦现在深刻的体验到，巴基斯坦有一个最棒的地方，就是他们的英文非常好，几乎所有的人都会说英文，而且大部分的人都还算蛮流利的。但是这边是真的连 one two 他们都不知道，就是所有的英文他们几乎都不知道，所以很难沟通。典型的俄罗斯语系国家。据我了解，我们司机今天应该是不会继续载我们了，因为他要在这边过夜。那边有一个类似饭店的东西，就是有房间跟餐厅。然后，但是呢，这边应该是可以过去 Murgab， 但是好像他们都一致说要等到五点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跟这个 registration 到底有没有关系，我也不知道。反正他们大部分人都跟我说五点，怎样怎样怎样。现在3:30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们真的找不到半辆车，要经过这个帕米尔高原。好感动哦，我们终于上车了。经过了一个多小时，快两个小时的时间，我们在帕米尔高原上获救了。对，不然在这里真的是不知道怎么办呢。就是整个帕米尔高原，如果没有车要载我们的话，我们在这就是一个一片荒芜的地方，大家可以想象成丢塞或是玻利维亚的任何的这个，我觉得这很像玻利维亚。其实我觉得这里很像玻利维亚，很像那个玻利维亚的，他们一丛一丛的那个草很像。这个反正我们现在呢，搭上了车，比预期的五点早了20分钟，太好了。出发前往 Murgab， OK。从新疆到塔吉克，超多这种超级大的火车，他们的位置其实蛮舒服的。然后，因为他们都要开很多天，所以后面还会有一个床。算找到 hotel， 还好就是找到他们愿意帮我们载过来，花了$5这样子，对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先吃饭了，因为真的太累了。OK。各位队友们，喜欢我们今天的影片吗？记得订阅猪猪队友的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我们每一次的精彩旅程。一定要帮我们按赞哦，这对我们来说非常重要。还要分享给你所有喜欢旅行探险的朋友。不喜欢旅行的朋友也要分享给他们，让他们爱上旅行，跟我们一起出发。好，那我们就下一个地方见，拜拜。